thank <laughs> you 谢谢你布置的这一切、啊，嘉兰。你就当此刻，我们到了圣托里尼的海边。我们现在就在圣托里尼的海边。以后我们去真的。此时此刻，现在这里就是真的。 你愿意做我画中的女主角吗？我愿意。嘉兰，我爱你。正月，我也爱你。 圣托里尼真的好美啊！以后我们去那儿就住这样的房子。圣托里尼岛的时间过得真快。哦，对了。 我有一件事不知道该怎么说，有点怪怪的。什么呀？就是另一个你，他，他好像，嗯，也喜欢你。啊？你早就知道了？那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以为你早就发现了。那我现在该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 夏兰，我就是他，他就是我。他要是不会喜欢上你，那还是我吗？也是，可可他毕竟不是你啊。 喂，哥，你让我找的那个孟建国，你给的地址不对，他四个月前就搬家了，新地址我刚找到，明天去吗？好、哦，我知道了。拖家带口的失业中年人，搬起家来那么容易的吗？